然后神奇的灰白，今天休息一天啊，你看我来到什么地方了？山上啊，虽然不是最高的那座山峰，但是是那个其次之下的那个山峰。啊，这个树很多啊，你看，切换个角度给你们看，茂密的原始森林相当于。我想，去那个最高那个山峰好像过不去啊，你看这山多么茂密，哎呀，太累了。能登上这儿，我觉得还行吧。我自己一个人，就主要是没有路，没有经常登山的路。我想今天，啊，这不是休息一天吗？登登山，感受一下这个在高处的感觉，俯瞰众生。哎，但是没有路啊，你让我自己开辟路，有点困难啊。这个太，你看这，看见了吗？没有路。如果有路的话，我就冲过去。但是这个第二的山峰也不错啊，这个你看，这个人家这个南方的这个山上不像这个北方山秃顶顶的，没有什么树，人家这个山上长的全是那个高树，全是高树。你来这里就好像是来了那个原始森林一样，啊，还有一股泥土的芬芳，就是说这种树叶、树木、泥土，还有这种非常清澈的这种味道。泥土的这种芬芳的味道，非常的有一种融入大自然的感觉，非常好。你看看，那是阳光，看见了吗？漂亮吗？啊，这个角度我靠，我拍了个好漂亮的角度，太漂亮了这个角度，美吧？好好想想，就好像咱们现在，啊，你看这个还有道蓝光。这种曙光，咱们奋斗在人生的最前线的这种曙光，这一刻很美。那么，我们朝着曙光这个方向一直去奋斗的话，那么这个成功就一定会属于我们，对吧？看多美，这是很难得一见的美，对吗？我那个啥，这个视频先录到这里啊。捡了个蛋啊，捡了个蛋。这是什么蛋？鸡蛋吗？不像鸡蛋呀！该不该拿它呢？算了，不拿了。捡了个蛋有什么好拿的？挺有意思的啊。那么我要下山了，这个山很不好下，你看这个延绵的陡坡。拍拍这个蝴蝶啊，不知道你们看见没有？它在这个树上，离它近点应该没事。看见了吗？它也不跑，哎，它飞了，飞走了。很美的一个蝴蝶啊，你看，很美吧？拍一拍它，它好像也挺通人性的，也懂，挺美的，黑黄黑黄的，漂亮的蝴蝶蝶，很美啊！鸟语花香这个地方就是缺一个老婆，缺一个女朋友，她如果和我一起观看这个蝴蝶，应该是很美的这个情况，是吗？你看，很美吧？非常的有这种大自然的韵味，真的很美。不过他也是单身，他也是一个，也映衬了我的这个情况。那么我就下山了，不打扰他了。这是这个附近的农民在山上，就是半山腰上养的这个鹅，很可爱啊。非常的有那种韵味，就是说，哎，如果说你看啊，就像咱们这个古代的人，在这个社会当中，在这个江湖当中，功成名就之后，隐退江湖，然后和自己的猎人一起在深山老林，过着这种农夫般的生活，种田呀，养鸭、养鸡、养狗、养猫呀什么的，养家禽、家畜，然后种水果、种蔬菜。你看这，底下那个，它再往底下那个鸭子后面那是种的橘子，你看，给鸭子又搭了一个这种小房子，就非常的唯美，这个感觉是吧？这是个画面，非常唯美的一个画面，啊，那我下山了。这个刚才那个鸭子旁边这个外面是养的鹅，好像是很大，比刚才那个大，也是很唯美的这个画面，然后他们。
随便在这儿跑来跑去的，都可以在山上，都是他们活动的范围，我觉得非常好，真的很唯美啊！你看看它扇翅膀的，山上就是很美，真的是很让人能让人这个心情很放松，很回归大自然的这种感觉，与这个繁华压抑。压力的这个社会稍微能够缓和一些，我觉得真的不错。橘子树啊，你看，橘子树。那么，我觉得上山有就是登山的人就有口福了，能够缓解一下这个口渴，就是登山不是很累吗？能够缓解一下，能在山上顺便摘个橘子就能解解渴，也挺好的。你看看，就非常好。这一道紫光。哎，这个角度拍得非常漂亮，是吗？看见吗？紫光，太阳又出来了，非常唯美。唱首歌吧。我和我最初的梦里，忘了，歌词忘记了。我就是想街拍街拍啊，这种感觉也挺好的。从来没有这样街拍过，看看这个场景，不错吧？非常的好，非常的融入这个大自然的感觉，非常的棒。真好，这种呼吸，这种仙气吧。山很高的，非常的好，从来没有这样街拍过。那么这个，我以后可能不跑步，就是走吧，多走走，每天坚持走一走，走路也能消耗这种卡路里啊，是吧？卡路里，你看天很蓝。蓝天白云，对吧？蓝天白云，很美吧？所以，像去到这种南方的城市，南方的这个地方，你必须要，欣赏这个大自然，融入这个大自然，非常的好。我也是今天非常的开心，愉快。你看我穿的这个好像是保暖这个衣服，但其实这个风吹的，其实它一会儿阴一会儿凉的，它其实不是说太冷，也不是太暖，它正好，稍微可能热那么一点点，走路嘛，热一点点。我走到那个头我就返回来了，还是跑步那条路啊。先这样吧。看到没有？那个古代那个房子，那个就是拍戏的地方，这个看的不是太清楚。有那种古代建筑，有那种欧式建筑，这就是拍戏的地方，就在那个位置。你看，听见这个声音没？什么剧本上有美女啊，什么的那种，就在那个位置啊。我们今天休息，那个地方就是拍戏的地方。